春季野钓基于之4要4不要攻略，涉及到位置、窗口期、天气以及做钓习惯4的方向的核心问题，来自于作者常年在资源贫乏地区实战实测经验的总结，也是近期朋友们比较关心的，同时也是私下提问频率最高的4类问题。本期视频算是一次系统性的回复，有需要的朋友可以点个赞或者收藏保存下来，也可以转发给有这几个方面疑问的朋友。不过还有那句老话，钓无定律，以下内容纯属个人观点，难免有所局限，所以也强烈欢迎路过的各路高手批评指正。第一点是要做大概率对的选择，不要盲目钓深。纯钓浅滩，自古已成定论，并不是说浅滩一定就比深水鱼情好，而是在春季，升温是大趋势，降温是小回调，拉长时间轴，同时扩大覆盖面。在一天的时间里，浅滩要比深水开口时间长，在整个季节中，浅滩要比深水有口或者爆湖的次数多，在大多数钓点内，浅滩要比深水鱼情好。请一定要相信我，春季浅滩不是小鱼多，而是大鱼小鱼都多。第二点是要从钓点实际出发，不要过于迷信窗口期。在大体上，早窗口开始的时间是每天天亮，结束的时间取决于当天显著升温的那个时间点何时到来。在具体实战中，窗口期又因钓点而异，水体能见度较低的钓点，水温分层较为明显，比较容易因为升温而停口；水面较大，整体水温较低的钓点，有晚窗口的概率更大。水底暗草、水面枯草较为茂密的重涨浅水区，几乎不受窗口期的影响，尤其是水深低于1米的重涨区，障碍物既能高效吸热，又能充分导热，几乎是剧烈升温之后钓鱼的风水宝地。第三点是要深刻理解稳字，不要过于追求小温差，小幅的升温、小幅的降温、稳定的低温、稳定的高温、稳定的温差，其实都是适合钓鱼的天气。我们习惯上把这个稳定定义在3到5天之间，即便是温差高达10几度，只要鲫鱼适应了这个温差范围，也是会有很好的进食意愿的。只有连续小温差之后突然来的大温差或大小温差穿插出现，才会导致鱼情变差。但是如果连续的大温差后面跟着一个小温差，这个小温差很可能会给朋友们带来一场酣畅淋漓的连竿之旅。第4点是要摒弃所谓的耐心，不要一味死守一个钓位，钓无定律，适时调整才是王道。发现鱼情不及预期，要及时认错纠错。在春季，我倾向于把止损时间控制在1个小时，超过1个小时，测试窝边、窝外、金岸、草边，确认全部没口后，果断更换新的钓位或者钓点。